宽宏的人出来的时候，我们要要求他们，今天只要有拿到号码牌的人，今天就要让我们有票，对不对？对。你们还想明天再来排队吗？不想。天后江蕙的演唱会一票难求，开放售票第二天，许多排队等候的民众在宽宏售票现场到了晚间仍不愿离去，现场鼓噪，警察出动维持秩序。现在还有期待啊，如果期待落空就等明天了。有这么多人在这边都在等啊，或许会有一些改变。许多民众不放弃一丝希望，但更多民众不满售票单位，现场发了2000多张号码牌，实际上却只卖到持有第248号号码牌的民众，隔日从249号接续。有民众特地从台中北上抢票，凌晨就开始排，也有民众与同伴轮流守候，质疑宽宏根本没有系统，不管是号码牌的真假还是票的流向都有问题。有可能明天如果说真的有那种黄牛票干嘛，他自己印这个号码就好了。所以现在大家会有想说，是不是能够，有宽宏的人他们来盖一个章，表示是说他们今天发出来的这样。他现在是用顺眼的方式，可是不见得每个人每天都有休假，他可能今天熬夜，他今天可能隔天要上班，他没办法每天都这3天在这边耗吧。尽管下午4点多，宽宏就宣布票已经全部卖完，但民众持续等待宽宏给一个交代。加上抢买第3天门票的人潮慢慢聚集到现场，让售票现场一团混乱。便利商店的部分嘛，对不对？4个加起来加上网络，好，你有没有到票的？有没有到今天总数的一半？假设今天有到一半了，也才3万票而已。那问题是你今天开的总共是2场高雄加4场台北，了不起给你6万票，你扣掉一半还有3万票。假设万一还有那个传真的，跟你占了1万票好了，你还有2万票，200张好，当250号好了，一个人全部都买到8张最上限，也才2000张票，那还有18000张呢，去哪里了？不少民众到江蕙脸书上留言，请求二姐主持公道。制作人陈子红也紧急宣布加场，希望平息众怒，并要求主办单位重新检讨售票系统。中央社记者洪黄君、张馨予台北采访报道。